廖培元的英文教室，常见错误篇第83期。当我们说很高兴看到你，我们说 Nice meet you、啊、有问题啊。洗衣机可以清洗你的衣服。 The washing machine can use to clean your clothes. The washing machine can use to clean your clothes、啊、错在哪里？洗衣机是 washing machine， 可以用来啊，两个动词加一个不定词加个 to， 啊，可以干净清洁你的衣服啊，衣服用复数，啊，看起来 OK 啊。杰森呢，有志未来当工程师。Jason determines to be an engineer in the future， 啊，看起来也没问题。Jason 呢 determines 决定要当一名工程师。啊，如果工程学呢，工程就用 engineering 加 ing 啊，在未来当一个工程师。容我介绍自己 ，Allow me to introducing myself 啊 ，Allow me to introducing myself 啊，这低级错误，大家一看就知道错在哪里。我先走到洗手间，然后再和你谈事情。像一般洗手间已经不用 toilet， 不用那个看，就是这个字。听起来看起来就觉得不干净不卫生啊，恶心的感觉，就是休息室啊 restroom， 那以前也用 washing room 啊，那但现在就用 restroom 啊，或者 ladies room 啊，小姐的话 ladies room 啊。 I'll find the restroom at first and then talk to you 啊，我先内急啊，先走到洗手间，我们再慢慢聊，我先解决内急的问题。我们再看看问题出在哪里。 Nice meet you. The washing machine can use to clean your clothes. Jason determines to be engineer in the future. Allow me to introduce myself. I'll find restroom at first and then talk to you. 错在哪里？好，我们看看，很高兴看到你，我们 要讲Nice to meet you， 而不能讲 Nice meet you， 为什么呢？因为一个句子只能有一个动词啊。可是你说不对啊 ，Nice meet you 只有一个动词 meet 啊，因为 Nice to meet you 它是一个缩写 ，is nice to meet you 啊。比如说 Thank you， 它也是缩写，它是 I thank you 啊。所以很多英文句子它很简单，是因为它简写缩写。It's nice to meet you 啊，它也前面有个 it is 或者 it's 缩写啊，所以这边要讲 nice to meet you 而不能讲 nice meet you 啊，不然的话 it's nice meet you 就不对，这也是习惯讲法啊，所以 nice to meet you 啊，不要讲 nice meet you。 The washing machine can be used to clean your clothes啊，所以我们英文里面呢，主动被动它分得很清楚。这洗衣机呢可以被用来，因为洗衣机物体嘛，所以我们一般那个主动式是用人嘛，事情呢物体物品呢它是被用，对吧？那你说洗衣机可以洗啊，它插电了，插了电以后，可是你还是按那个 on and off， 对不对？没有洗衣机还没有说你想用念力去控制它，用念力也是你在控制它，这个洗衣机它没办法自己决定啊，对不对？没办法决定啊，对啊。所以你说就算插电也是要你去插电啊，也就算插完电你也是要按一个 on off 啊，所以它是被用来啊，它自己没办法主动啊，所以要用 can be used。 那错的这个The washing machine can use 就变可以用啊，比如说 I use you， 我利用了你可以啊，机器不能啊，机器不能当这个主动的，机器一定是被动的啊，这是一个基本的英文的观念啊。Jason 有志啊，他希望他的憧憬他的梦想将来当工程师。 Jason is determined to be an engineer in the future。 我们说有志于决心要做什么 ？Determined to。
那光是用 determine 哪里不对呢？ determine 就是决定，好像已经决定了啊。比如我决定你的命运，可他是他只是有决心啊，有决心的跟决定不一样，决定是马上可以兑现啦、啊，可是有决心的可能要五年十年以后才能兑现啦、啊，而且不一定做到 啊决定你可以马上就决定啦、啊，而且通常可以是你做得到 啊决心是第一个很多年以后啊，一段时间以后啊，而且你不一定做得到啊。所以我们说有志于决心要怎么样，希望怎么样，我们用 be determined to 啊，习惯用这个啊，而不用 determines 啊。determine 是决定别人的命运啊，决定你要做什么事情啊。所以有志于用 be determined to。 Jason is determined to be an engineer in the future。 容我介绍自己， Allow me to introduce myself。刚前面说低级错误啊， allow 就是动词啊，动词后面它加一个不定词啊。那什么时候 to 后面加 ing 呢？加动名词呢？就是成语。所以 to 有两种用法，我们一种叫不定词，就是后面加原形动词叫不定词。可是我们的中文都翻得很烂，很多文法当初翻得烂到不行。所以为什么大家学英文的时候觉得文法很痛苦？文法本身就有一点痛苦，然后你学文法，你还没有刚开始学，头这样大的时候他又搞给你搞一道的名词啊，搞一道的名词啊，不定词啊，啊定冠词啊，啊不定冠词啊，啊指示代名词啊，啊介系词啊，这是。那你学英文就一点兴趣都没了，你学英文本来就已经很痛苦了，那老外为什么他的母语啊，他就教你啊，我要吃饭啊，我要喝水，那外国父母有没有说教他小孩说、哎、这定冠词，这不定冠词啊，及物动词啊，不及物动词，所以说而且翻译不好，什么叫不定词我也搞不懂啊，什么叫不定词啊，啊你当然你真的研究知道哦，他为什么叫不定，可是你去问一个初中生小孩子十几岁，然后你跟他解释什么叫不定词，就有点文言文嘛，所以很累，所以英文很累，就是当初整个错误啊，整个错误。那当初教授啊老师啊编教材呢，根据英文然后把翻成中文，那根据我的理解中文应该这样翻，至于学生懂不懂啊，关我屁事啊，我翻出来了，我拿了稿费，我不管事了啊，所以这个不负责任啊。所以那个不定词后面加原形动词，可它如果是片语，是成语，我们不是说成语了，片语啊，不是片语，讲成语。成语呢啊 ，be accustomed to 那个就是介系词，那个、后面就加动名词哈、啊。所以这边 allow me to 它是 allow。Allow me to 它不是成语啊，所以它就必须要加个 to， 这边是不定词 Allow me to introduce myself， 而不是 Allow me to introduce myself。 我先找到洗手间然后再和你谈事情。 I'll find a restaurant first and then talk to you。 那我说为什么不能用 I'll find a restaurant at first， 因为 at first 呢通常是首先，当然我们这个中文也叫首先，我首先找到，可此首先非彼先也啊。那这个光是没有这个 at， 用 first 就是哎，我先怎么样，我先找到厕所啊，解决那集再跟你聊一下。哎 ，first 就首先第一个，我尽量谈的第一个，它通常摆在句首啊，摆在句首，就是我们讲说啊，第一、第二，通常 at first。后面还有第二第三呢，那说我先去找厕所还第二什么，第二没有啦，我就赶快我找厕所先啊，所以大家喜欢讲不讲先找厕所，我找厕所先习惯照广东话什么什么先啊，所以这边是我先找厕所，那你说第二步是没有第二步，我只先找啊，我先找完我再跟你吃饭啦、啊、聊天啦、啊、就是没什么 at first 还有 second 还有 third 啊，这两个不一样，所以我们不能讲 I'll find a restaurant at first， 那人家说那第二呢，
哎，什么地啊？没有，我就上完厕所就没事了，轻松了，没有地啊，所以不能用 at first， 要用 first。好，我们再把这个正确念一下 ：Nice to meet you。两个动词，前面省略掉 ，it's nice to meet you， 省略掉，所以一定要讲 nice to meet you。The washing machine can be used to clean your clothes。只要是物体啊，事情，它不是人，它不会主动，一定要用被动式。他用过去分词，过去分词就被动式。杰森有志当一个，将来希望当工程师。Jason is determined to be an engineer in the future。啊，我们说决心是用 be determined to 啊，那是表示未来才可以验证。Determined 就决定了，马上就决定了，两个意思不一样。Allow me to introduce myself。啊，所以我们有时候判断要有点麻烦啊，反正。不定词它一定是，所以大部分啦，大概七八成是加原形动词。可是它如果你觉得显然它前面有东西，显然是一个成语的话，啊，成语的话，那就它就加 ing 啊。I'll find the restaurant first and then talk to you。啊，你只要你想先做什么事情，但是没有什么第二，你就是马上去做一件事情，就 first。At first 通常摆在前面，还有第二、第三、第四啊，所以这。意思就不太一样啊，那像八个 YouTube 频道大部分是讲英文的，好，这一集讲到这里。